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Max 无尽创意，我是小佳。话说隔断在办公室和公共场所很常见，一般以最小的代价为人们提供私密的空间，不仅能重复利用，还非常环保。隔断技术虽然起源于日本，但真正把它玩出新境界的还是德国。MOVEO Comfort Drive 分区系统由德国 Dorma 公司研发设计，与其说这是隔断，还不如说这是墙壁。每块活动面板则是从屋顶延伸至地面，并且这些面板是可以随时滑动的，由一个吊顶的承重轨道和一个地面嵌入式轨道固定，通过轨道内的滑动系统就可以进行移动，而且分隔的方式也非常灵活，既可以是直的，也可以是弯的，使用起来也非常方便，只需按下按钮，系统就会启动。每块面板俨然就像排好队的战士，井然有序的依次前进，只需几分钟，一面墙便拔地而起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其隔音效果也是杠杠的，因为活动面板内的填充模块会自动把地面的缝隙填平，看着效果跟搭建一面墙一样。当然，活动面板也不全是木质材质，如果你希望能拥有良好的采光，还可以换成无框式的玻璃面板，而且还自带传感器，当有物体阻拦时，它会自动停下，即使遇到停电的窘况，也不用着急，它还支持手动推拉，一个人不到10分钟就可以开启。更重要的是 ，MOVEO Comfort Drive 最高可做到9米。玻璃面板也可以做到4米，因此它几乎适合所有的室内空间。目前，该套系统已经广泛的应用于欧洲的许多建筑。如果把这套系统应用在饭店里，那雅间岂不是要多少有多少？那是真香。